好，现在提供您最新的消息，就是行政院长江宜桦在刚才6点半的时候亲自开记者会，他表示菲律宾总统指派的特使裴瑞兹并没有获得充分授权，我方认为菲国政府没有解决问题的诚意，因此决定要启动第二波制裁。那么现在记者会现场的最新情况，我们请记者林欣怡来为大家报道。欣怡。好的，主播，各位观众呢，带您持续来掌握台菲争端的最新情形。行政院在刚刚傍晚6点时候，行政院长江宜桦呢邀集了外交部、劳委会等相关的部会首长举行记者会，也在刚刚在6点的时候宣布即刻起要展开第二阶段的制裁菲律宾的8项措施。我们来听听看江宜桦稍早的说法。代表马尼拉经济文化办事处理事主席裴瑞兹先生已经抵达台湾，但是他目前并没有获得菲律宾总统的充分授权，显示菲律宾政府并没有解决这个事件的诚意，因此我们宣布从现在开始立即启动第二波8项的反制措施。我们也注意到菲律宾总统府的发言人已经在今天下午3点44分发出一份正式的声明，表示菲律宾总统已经指派裴瑞兹先生代表他前来台湾，表达他本人以及菲律宾人民对洪石诚先生的家属及台湾人民的深切遗憾与歉意。这个声明可以说是代表菲律宾官方对我方的正式道歉，我们予以肯定。但是声明中提到，洪石诚先生的死亡是一件不幸且非意料中的生命丧失，对这样的一个叙述我们完全无法接受。好的，在刚刚江宜桦的谈话当中，他其实也谈到这次菲律宾的声明，他非常不满意，不是不接受呢，他一方面道歉，一方面呢又是说辞反复，而且说辞避重就轻。另外呢，他也强调未来的制裁的总共11项措施会持续进行到菲律宾有正面的回应为止。另外呢，在今天下午举行的启动的八项这个制裁措施当中的停止航权谈判的部分，交通部长叶匡时他也强调，目前断航是不会进行，但是呢，未来不排除这样的可能。而在劳委会的时候呢，那个劳委会主委潘世伟他也强调，在冻结费用部分也会持续进行当中，目前是没有时间表的。而在未来呢，也会持续跟其他国家在接触当中。那在我们护渔的部分呢，海巡署也强调，这个海巡会挺渔民，而国军呢会持续来挺海巡，持续进行那个护渔的作业。以上现场最新情形，我们将镜头交还给彭内。好，谢谢信怡带给我们最新的消息。我再重复一次，因为对菲律宾政府的回应不满意，行政院刚才已经宣布要启动第二波8大制裁措施，包括了提升旅游警示为红灯，停止高层交流，停止经济交流，停止渔业谈判，还有停止科研谈判，同时也要停止的是航权谈判，而且会停止来台免签证这样的待遇，并且要启动南海军演。